卑鄙小人，不要在暗中挑拨，有种的你给我滚出来。他是追魂掌谭青，对，是他，他是恶贯满盈段延庆的弟子。你好高的内力，不仅破了我的千里传音功，还震伤了我。卑鄙小人，咎由自取。留下吧。都是兄弟，我想在你们这儿讨几碗酒喝。拿酒来。这里众家英雄都有乔峰往日旧交，今日既要与我为敌，咱们干杯绝交。有哪位英雄想要杀乔某人，请过来和我对饮一碗，从此以后往日交情一笔勾销。我杀你不算忘恩，你杀我不算负义，天下英雄俱为见证。
姓乔的，我跟你喝。今天我是和老兄弟、老朋友喝绝交酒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也配跟我乔峰喝酒？倒酒。兄弟一场，一起出生入死，这一碗酒之后，我们就要化有为敌，反目成仇了。这真是造化弄人的。乔兄，有什么吩咐，尽管说。一会儿不免一场恶战，请白兄弟保护这位姑娘的安全。你放心，待会儿不管你是死是活，我白诗敬以性命担保，我一定求薛神医治好这位姑娘。乔峰，多谢了。乔峰，一会儿交手之后，你不必手软。如果我白诗敬死在你的手下，丐帮还有众多弟兄也会救活这位姑娘的。乔大哥，诸位，乔峰与众兄弟相交多年，今日恩断义绝，我无话可说。不过我有一事相托，如果我今天死了，请诸位兄弟保全住这位阿朱姑娘，也不枉我们相交一场。我在九泉之下也会感激诸位兄弟的大恩大德。酒已经喝完了，你们谁想动手，就来吧。你们要是不动手，那我乔峰可就不客气了。先避开！人杀！别废话，一起上！
乔峰，契丹和大宋势不两立，今天你以身冒死，别怪老哥哥们不客气了。别这么多废话，鞠舅舅已经喝完了，还有什么可顾忌的？来吧。你来干什么？快躲开！快走，走，走啊！英雄一世，想不到今天会死在这里，甚至连自己的身世都没弄明白。上天呢，你为什么对我那么不公平？Thank you.
洞里有吃的，够你活些日子的。放心吧，他们那些人找不到这儿。恩公，能否让乔峰见一面？日后你好报。我早知道你笨成这样，我就不救你了。恩公，你救的那个女子是什么人？是我朋友的一个丫鬟。朋友的丫鬟？什么朋友？不瞒恩公，这位朋友我也只是神教。一派胡言！我告诉你，这里没有人把你当作朋友。你自己好不容易练就了一身灭世天下的功夫，却差点为了一个女子白白送了命。天下没有比你再笨的了。恩公骂的是，是我乔峰一时冲动。一时冲动？看看你自己的胸膛吧。恩公，我身上的刺青到底是什么意思？请恩公赐教。我再跟你说一遍，这里没有人把你当作朋友，只有你的仇人。别辜负了你那一身灭世天下的功夫。恩公，我。又是谁呢？我该怎么办呢？